嘛？你講得咯。沒有，打死。其實先埋先，唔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丫。好像有半年多没有给大家拍画眉鸟了哦。然后这个鸟棚你们还记得吗？是我哥他们自己搭建的，给画眉鸟繁殖用的。那画眉鸟没繁殖出来呢，我也没给大家分享。今天的话呢，就要告诉大家消息，什么消息？直接去看笼啦。现在这个棚已经给这个丝瓜苗还有那个番石榴那些给长满了，全部都是这些，里面就是一个豪华别墅啊！那全部都是豪华别墅一样的，看着就舒服。画眉鸟在那里，我就不进去了。那个画眉鸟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翻看一下以前的视频哦。那个大的画眉鸟在那里，来看到我身后这个鸟笼了没有？这个画眉鸟呢，就是我哥自己这个鸟棚繁殖出来的、孵出来的那个小画眉鸟。这个画眉鸟是繁殖成功了的，然后鸟的话就有2个，繁殖出来2个。一只公的，另外一只，这只我就不知道是公还是母了，反正就有2只。这个就是这个2个一公一母原窝仔跟那个母鸟孵出来的崽来的，就孵出了2个。我带你们去细看一下。这只好怕人啊，这只拍不到近的镜头给你们看，难怪我哥要把它关到笼子里面。这个不知道是公是母。算了，这个太怕人了，我去拍另外一个给你们看吧。那就是这个了，这个就是其中当中的一个。现在因为大了，它要把它分开来，不然的话它就到时候也不好教，放在一起很不好教。这个是公的，这个是第2个。那刚刚那一个太怕人了，这个就是没那么怕人，好像就好一点。好啦，之前不是很多人打赌说，一定繁殖不出来嘛？但是这个我们这里人工繁殖的案例就是摆明在这里了，然后就确实繁殖出来了2个画眉鸟，一个公的，另外一只我看不出来，我不知道是公是母，因为太怕人了，我也不想去拍它，怕吓到它仰头就不好了。那一只的话呢就是公的，然后现在也长得那么大了，已经开唱了。我听他有早上很早的时候就唱了挺长时间的了。好了，那些打赌输了的朋友，现在要怎么算呢？人工繁殖确实是可以的哦，证明我们是做到了。好了，这期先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分享其他的给你们看吧。就这样吧，再见。